书接上文，得知战争的结果后，自然选择号全体船员以及追击他们的另外4艘战舰上的船员才知道张北海的决定是多么的有预见性，都对这位前辈肃然起敬。经过众人的一番商议，决定建立起一个除地球国际和舰队国际之外第3个人类国际——星舰国际。这个国际只有5000余人。至此，逃脱水滴攻击的2队战舰在太阳系两侧朝着相反的方向越飞越远。一方是张北海保存下来的5艘战舰，另一方是在丁仪的建议下保存下来的量子号和青铜时代号。可战争并没有结束，由于战舰在列队迎接水滴之前并没有加满燃料，而他们要飞向的恒星又太过遥远，这点燃料和物资储备根本不够用。面对生存的需要和有限的资源，要么一起死在茫茫宇宙，要么交出物资让一部分人活下来。但是谁活下来呢？为什么是他活而不是我活呢？自己这么想，那么对方会不会也是这么想呢？脱离地球这个生态圈之后，这种求生的本能想法一瞬间出现在了舰队高层之间，慢慢的猜疑链开始在舰队之间生根发芽。有些舰长无法接受这样的黑暗事实，开枪自杀。可是问题并没有解决，舰队之间的资源抢夺战一触即发。东方延续和自己的副手也参透了这个生死困局，一番商量后决定启动武器。不料此时张北海已经在操作武器系统，他准备为船员再做一次恶人，可万万没想到他只晚了几秒钟。自然选择号已经被其他战舰锁定，向他们发射了次声波氢弹。这种武器只对人体有伤害，不会破坏船上的任何物资。在受到攻击的那一刻，张北海释然地转身，面对东方延续，微笑着说：“没关系的，都一样。”在5艘战舰相互攻击下，最终只有蓝色空间号存活了下来。收集完燃料和物资后，为黑暗战役的死难者建起了一座太空陵墓。太阳系的另一边也发生了类似的黑暗战役，最终青铜时代号存活了下来。2艘人类幸存的战舰带着足够的燃料和物资，朝着各自选定的方向消失在了茫茫宇宙。他们已经成为了太空新人类。远在地球上的罗辑得知这2场黑暗战役后，瞬间兴奋了起来。可见那套宇宙社会学理论是正确的，而且水滴飞向地球很可能是为了杀他。但现在全球都处于混乱状态，失去面壁者身份的罗辑根本无法找到联合国高层来实施自己的星际咒语。无奈之下，罗辑只能和大师告别，害怕强大的冲击波会伤及无辜，因此一个人跑到野外，默默等待着水滴的撞击。可意外发生了，水滴突然转向朝太阳飞去，并不断发出强烈电磁波。这时候罗辑才明白过来，水滴来太阳系是为了封死太阳，这样一来，人类就无法通过太阳向宇宙广播任何信息。大师找到罗辑后，嘲笑他是自作多情。水滴大老远从4光年外飞过来，怎么可能是为了杀死一个人类呢？在回去的路上，2人遇到了一大帮人群，其中还有面壁者西恩斯。因为人类的惨败和他的思想刚印完全一致，所以他此刻可能是最释然的一个人类了。人群中不停高喊罗辑是正义天使和神的化身，央求他来拯救人类。原来被罗辑诅咒的那颗恒星毁灭了，而且联席会议重启了面壁计划，罗辑是唯一的面壁者。这一刻，罗辑更加坚信了自己的宇宙社会学理论。可太阳已经被封死，自己也无能为力，于是利用自己的权利提出了2个要求：第一，所有城市恢复秩序，恢复正常生活；第二，让所有人都回家，自己想静静。大师看到眼前这一幕，目瞪口呆，不知道怎么回事。这时候，罗辑向他说出了当初叶文洁告诉他的2条公理：第一，生存是文明的第一需要；第二，文明不断增长和扩张，但宇宙中的物质总量保持不变。再加上2条重要概念：猜疑链和技术爆炸。以这些条件为基础，可以推导出这样一个宇宙文明图景。宇宙就是一座黑暗森林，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像幽灵般前行于林间，竭力不让脚步发出一点声音，连呼吸都小心翼翼，因为林中到处都有与他一样前行的猎人。如果他发现了别的生命，不管对方是善是恶，最省力、最经济、最安全的做法只有一件事：开枪消灭之。在这片森林中，他人就是地狱，就是永恒的威胁，任何暴露自己存在的生命都将很快被消灭。这就是宇宙文明的图景，这就是对费米悖论的解释。那颗被诅咒的恒星被光力摧毁，以及人类战舰发生的黑暗战役，都在证明这条理论的正确性。说到这里，有必要介绍下什么是费米悖论。
简单来说，就是关于有无外星人的一个讨论。宇宙中仅银河系就有2500亿颗恒星，即使出现智慧体的概率非常小，但乘以2500亿之后，数量还是相当可观的。要记住，这还仅仅是在银河系以内，河外星系也非常之多。根据人类目前的观测估计，河外星系大约在1000亿个以上。这样算下来，宇宙其实是很拥挤的。而在众多的智慧体中，肯定有很多已经发展到了高级状态，为了获取资源，必定会进行星际探索。考虑到宇宙已经诞生了138亿年，这些高级生命是可以航行很远距离的。可就目前人类对宇宙的观测，并没有发现任何有智慧生命的可靠证据。这就出现了一个悖论：既然概率上有很多智慧体，那为什么人类看不到呢？这就是费米悖论。罗辑的宇宙社会学给出的解释是，整个宇宙处于黑暗森林状态，一个文明一旦被发现，就有可能会被消灭。每个文明都只能小心翼翼，不敢发出一点声音。所以不是你看不到，真相是暴露的文明早已经被清理掉，你没看到的都在极力隐藏自己。而在这片黑暗森林中，有一个叫人类的傻孩子，生了一堆火，还在火堆边不停地大喊：我在这儿，我在这儿。大使听完后顿时汗毛倒竖，问罗辑当初为什么不直接用咒语威胁三体人。罗辑解释说，当时他还不确信这个理论，不敢贸然行动。况且如果把三体星的坐标广播出去，三体星和地球之间有过很多次通信，也就间接暴露了地球的坐标。倘若被公众们知道罗辑要拿整个地球和三体星来威胁三体人，那下场可能就是雷迪亚兹那样被乱石砸死。而现在太阳已经被水滴封锁，人类再也没有机会通过它来广播任何信息。看来剩下的日子只能过一天是一天了。两人道别后，罗辑本打算去东边移民局苏醒妻子和孩子，可遭到了拒绝。原来是联合国和面壁计划委员会拿这个来要挟罗辑，让他务必做一些面壁者该做的事情来稳定人心。因为现在全球都处于崩溃状态，人们需要面壁者给他们信心。可罗辑想来想去，也不知道要做什么。最后，委员会给他提供了一个不浪费资源的任务，因为剩下的9个水滴将在3年后到达太阳系。可这些水滴和第一个不同，启动发动机后不会发出可见光，所以人类并不知道他们到达太阳系的准确时间。罗辑的任务就是领导雪地工程。所谓雪地工程，就是利用恒星氢弹和海王星油膜物质，在太阳系黄道面上制造出一圈尘埃环，水滴穿过时就会留下痕迹，就像是在雪地中留下脚印一样。这样人类就可以追踪他们的路径。虽然无法对付水滴，但至少可以起到预警作用，而且到时候也许可以提前让一部分人逃离地球。这项工程耗资巨大，必须要有一个有影响力的人来领导。罗辑无奈之下只好接受，并要求一旦项目启动，就要释放自己的妻子和孩子。剩下的时间里，罗辑把自己的所有精力都投入到了雪地工程上，还在他的主导下，在每颗氢弹上装上发动机，由自己来调整核弹的位置。这些核弹是2个世纪前雷迪亚兹留下来的。公众们本来对罗辑寄予厚望，可看到他只是被联合国和联席会议威胁，做了这个毫无拯救意义的事情，而且还有逃亡主义的意思，人们纷纷站出来反对罗辑。还有一批网红专家发表言论称，那颗被诅咒的恒星被毁很可能是偶然事件，和罗辑没有半毛钱关系。罗辑由公众们心中的神变成了普通人，然后又成了大骗子。迫于压力，他的面壁的权利也被一一剥夺，以至于他独自一人颓废地生活着。大批抗议者和媒体不时跑过来起哄吵骂，搞得这里的居民不堪其扰，一致决定把罗辑驱逐出去。在一个冷雨霏霏的夜晚，罗辑背上旅行包，带着一把短柄铁锹离开了这里。一家好心的冬眠者本打算载他一程，可当得知他是罗辑后，毫不犹豫地把他赶下车。之后，罗辑又被一群人从公交车上赶下去。没有拯救世界的能力不是你的错，但给世界希望之后又把希望打得粉碎，就是不可饶恕的罪过。罗辑一路步行来到郊外的一片墓地上，已经过去了2个世纪。杨东和叶文洁的碑文仿佛是昨天刚刻上去的一样。罗辑握住铁锹，在2个墓碑旁开始为自己挖墓。不知过了多久，云散雨收，露出了如洗的星空。这片星空就是2个世纪以前他和叶文洁一起面对的那个。当时叶文洁把宇宙社会学的概念说给了他。今天罗辑觉得在这里结束一切是再好不过的选择。耗尽体力的罗辑不知不觉靠在叶文洁的墓碑前睡着，醒来时天已经蒙蒙亮。
这时候，罗辑注意到了墓碑上的一只蚂蚁，正如2个世纪前杨东墓碑上的蚂蚁一样，四处攀爬，好像在寻找着什么。罗辑突然心中一震，这个世界有他的一份，说：“如果我做错了什么，对不起。”然后站起身，开始了地球文明和三体文明的最后对决。罗辑抬起左手，向三体世界说出了自己真正的面壁计划。原来他手上是一个摇篮系统，系统连着太阳系轨道上的3614枚核弹，一旦它的心跳停止，核弹会全部爆炸。届时，包裹的油膜物质会迅速喷洒到宇宙中，油膜物质形成的尘埃面积非常大，会遮住太阳的一部分。这时候，太阳将在可见光和其他高频波段发出闪烁。这些核弹的位置是精心布置的，太阳闪烁的信息会组成3张图像，内容就是三体星的3维坐标。到时候，太阳就成为了银河系中的灯塔，不断广播着三体星的位置。虽然太阳系的位置也会随之暴露，到时候罗辑将成为2个世界的最大恶人。但现在他只能这么做，因为人类已经忍受三体人的蔑视2个世纪了。说完，罗辑举起枪，对准自己的心脏。不到10秒钟，3个质子突然在罗辑面前展开，球面上同时显示了2个大字：住手。然后让罗辑把枪放下，有话好好说。三体世界果然害怕了，因为他们早就知道宇宙的黑暗森林状态。罗辑向三体世界提出了3个要求：第一，让水滴停止向太阳发射电波；第二，让另外9个水滴改变航向，飞离太阳系；第三，三体舰队不得越过奥尔特星云。三体世界权衡利弊后，决定只要罗辑好好活着，他们会全部答应，之后对他嘘寒问暖，关怀备至。罗辑看着自己的面壁计划成功，释然地坐了下来。三体世界不得不承认，自己还是输在了计谋上。如果当初不放弃 ETO 组织，那些人肯定能识破罗辑的计划。因为三体世界曾对罗辑的举动有所怀疑，但并没有放在心上，还以为他只是为了逃避现实。经过2个世界的谈判，三体人最终答应会帮助人类建立引力波天线，这样能更好地威慑三体人，保持2个世界的恐怖平衡。人类世界进入威慑纪元。5年后，罗辑带着妻子和孩子来观看新建成的引力波天线。天线呈圆柱形，和水滴一样，也是光洁的镜面。这时候，1379号监听员通过质子和罗辑对话。1379号就是当初接触到叶文洁信息的三体人。由于他对自己的文明失望至极，所以警告叶文洁不要回答。三体元首得知后，并没有处死他，而是把他脱水储藏起来，打算等待入侵地球后再把他苏醒，让他亲眼见证地球被三体人占领。看来三体人也喜欢杀人诛心呢。1379望着美丽的地球和罗辑幸福的一家，仿佛看到了他一直想追求的爱到底是什么样。其实三体世界也有爱，但由于这种因素不利于种族的整体生存，所以一直被抑制在萌芽状态。1379看着太阳缓缓落山，惊讶地问罗辑：“太阳快落下去了，你们的孩子居然不害怕？”罗辑回答说：“因为他知道明天太阳还会升起来的。”好，这期就说到这里。目前为止，三体第2部已经全部讲完。如果各位看官喜欢这个系列，请点赞关注支持一下，咱们下期再见。